是我，白泽已经走了。他总算走了。你就这么嫌弃他？我看白泽对你挺好的呀，关怀备至，嘘寒问暖。就是这样才不好。他离天地之位也就一步了，为什么天天不懂得修行，成天就只知道跟着我？我只是一个长相很普通。 而且修为很差劲的小仙娥，他怎么可以为了我不思进取，放弃修行呢？你不觉得他长得很好看吗？啊？名字也很好听。嗯，他是长得很好看，没有错。不过他都已经上万岁了，我就300岁。 反正我是不可能会喜欢一个不思进取的老头子的。白泽，白泽，你也有今天的。司命大人，这些心里话我只跟你一个人说。你千万不要跟白泽神君说。嗯。神君，你到底什么意思嘛？等一下，送你的。嗯。我不要。你不是很喜欢吃这个吗？我现在已经不喜欢吃了。你临根虚弱，需要多吃一点桃子补一补。嗯。不用了，食补止可以治标，专心修炼才是根本。 修行虽是根本，但切记不可冒进。嗯，我不用你管。修炼了这么久，应该是时候。那个老头子一直不让我渡雷劫。 等到我历劫成功，让他刮目相看。 哥哥，白泽哥。
哥。记得我吗？当然记得，不管是天地还是白泽，我爱的都是秦欢。可是不是说天地都是无情无欲的吗？天地看破情爱，放下的都是杂念，只会爱得更通透。清欢，回顾当初，我才发现，原来当初是我先爱上了你，才会给你一滴指尖血，从而启动三世情劫，修成正果。而你，就是我的真缘。在城外等候，往事留在眸子，蓦然回首，千帆在云海漂流，分别留在某处渡口，微雨流絮与我岁岁白头。长风走啊，走春秋啊，我独行其间，赴夜寻舟，与星空啊，我心中啊，我正在喧嚣寂寥如梦，不如人前有八百般滋味如后，方知人间事多难左右，醉在山河走八百，太冷半人
世事无求，一脚都看透。人欲笑春秋，却一夜大雪满头，才把世事无求，一脚都看透。人欲笑春秋，却一夜大雪满头，方解岁月走不能从头。足见风月炽热，一世烟火两头，再醉我将红尘如酒。等雨向春秋，却一夜大雪满头，方知岁月走不能从头。足见风月炽热，一世烟火两头，